外面的灯打开。OK， 我还要遛狗。你说在这种地方有什么好怕的？去吧，尿尿去吧。正好这边有个草坪，看一下这个地方多安静。把它遛完，今天晚上任务就完成了。这后面能听到这个小溪的流水声音。我搞半天不拉，非要等它拉完以后才好。往那边跑什么啊？看一下这边多安静。来，过来这边，别到那边去，不陪你到那边去玩。这边这么大块草坪。把它遛完，任务就完成了。准备玩游戏。在这种地方有个事情做，你就不会去想其他的事情。这样的话，你也不会去害怕。不过我已经习惯了。现场的逃避员都有主任文经验。习惯了。这个房车的保温效果还可以，到现在还有14度。没水啦，给你喝点水。这点。睡觉去。刚才在这边玩游戏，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我车子响了一下，圈圈就一直在叫。但是玩完游戏以后，我看了这3个摄像头，好像没有拍摄到什么东西啊，我不知道是拍在哪个地方。后面的摄像头的话，我那个四路监控晚上是看不清楚的，刚才这把我吓一跳。但是这外面也没有停其他的车啊，搞不懂。它就是这样子的，只要听到什么响声，尤其是车子的响声，它就会叫。像外面如果说有车经过，它就不会叫，搞不懂。找了半天，因为我这2个摄像头没有给它设置跟随拍摄的，这个摄像头是照着这个地方拍的，那个摄像头是对着那边拍的，搞不懂。没发现什么东西啊，这个4路监控是完全看不清楚的。哎呀，不管它，反正我之前把圈圈已经遛过了，也不用下车了。确实是有什么东西，好像拍打在车上面。刚开始我也没在意，因为玩游戏嘛。后来圈圈叫我才想起来，一看摄像头，里面也没拍摄到什么东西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难道是鸟撞到车上了吗？搞不懂。但是现在也没有必要下车去查看，因为旁边没人嘛。如果是有人敲门的话，他听到圈圈叫，他肯定会说嘛。既然他来敲门，肯定会有什么事嘛。像这种地方，你要说是有野人的话，那不可能。主要是我旁边没有停任何车子，我就搞不懂这车子是怎么想的。一个人在房车里面停在这种地方，带只狗还是有好处的。虽然说它不能去保护你，但是能提醒你嘛。
但是对他也有麻烦之处。不管是刮风下雨，晚上睡觉之前都要去把它遛一次，是吧？啊，准备睡觉喽。